我们现在一大早出来，哎呀，这个王哥又迟到又迟到。对，我啥时候迟到了？你说一开始买错票。然后打电话，王哥你起来没有？他说不起来了，打了2次电话。日常吐槽一下。哎，我们不要要不到对面，王哥。那个地方有早餐好像。好吧。我跟你说，我在去和田的时候，去和田的时候，我吃了一个10天的面，10天的面。这是自制的辣椒吗？觉得是不像是自制的，但这个辣椒好吃。你不吃辣吗？我尝一下吧。超好吃，超好吃。Poşka geldi. Poşka. 哇，所以你昨天睡得怎么样？不怎么样，为什么？没睡着。不对嘛，头一沾到那个枕头上面，它就倒头就睡。跟长一样的是吧？你还打呼噜，你就知道。你也打了。哎，我开玩笑呢。你也打了。你看看我们到底有多辛苦啊！2个女孩居然倒头出来打呼噜。没事，打呼噜是正常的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最主要是隔壁房间敲门说能打呼的声音能不能小一点？真的？开玩笑。我还真的，哎呀，看你表情。买点吃的吧。干的最小的。走，来过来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去买个东西。过来。买个鸡肉肠给他们吃。来。